没有吃好的慢慢吃，吃好了以后把餐具摆好做好请饭账。今天第六天呢，过去一半呢，快呀，时间呢，大家好好把握啊。前两天呢，我们就根据那个林看志老居士写的那个念佛感应见闻记呀，大家听着也很欢喜。今天我讲一个呀，我们一个出家的师父，他自己念佛有成就的。这个师父啊，在一个道场里啊当家，这个当家是很辛苦的呀，大大事情，大大小小，你统统要管，几乎没有时间休息，大家都怕这个当家。他说没有关系，我来当，那你们修行好了，我当。他发现当家他也不修行，反正他就念阿弥陀佛，干什么都是念阿弥陀佛。他这一任期满了，人家大伙说你还要不要当啊？你要当我们就要继续修行给你当。他说好，你不当我还继续当。当了十多年呢，一个人把这个常住的大梁挑起来呀。有一天呢，他讲啊，我要往生极乐世界了，要走了。大伙说你得好好的，怎么会走了？这真的要走了。说那有什么准备要给你助念吧？他说不要，我自己有把握了。他说我那边给我准备一样东西。给我准备一个那个一个地下做一个台子，我坐在那上走。大伙说做个台子干什么东西？他说你不管，你给我做。大家照他那意思给他做个台子，到时候他就坐上了。他说大家极乐世界见到就念阿弥陀佛呀。他这边手一捋，把手用脸一摸，眼睛、鼻子、嘴巴、耳朵通通冒火，从上一直烧下来。烧到最后他那个身体还不动，你看他就是一句阿弥陀佛。他这个时候啊，他主要是忘我了，我就是为常住，没有心中没有我，所以这个就容易到一心不乱了。你有个我在那里就比较难。那么这个无我要在怎么地方去修呢？我们凡夫都是有我的，有我就是凡夫，无我就是圣人呢。你看那出国的圣人呢，他就把这个身相身见破掉了，他就把这个见和三界的88识见和统统断掉了。但是他还要七次天上人间才能出三界，为什么呢？三界的爱烦恼没断呢，要一点点断呢。二果来一次。三果不来了，但是他要修四果相，到那无净居天修四果相，整个这个三界的断爱烦恼断完，81品断完了以后出三界。所以这个我们要设法，要不管你修什么法门，你要把我忘掉，忘掉我，忘了我了以后啊，你才能够专注的一心来修。那个《金刚经》上讲啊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真是这样子的。你要有住生心就不行了。我们凡夫一生心准是有住的，一生心看着这个，马上心就这个，看着这个，看着这个，你看着东西，心里就住在那上了。住相生心这个不行，应无所住，应生无所住心。我们念阿弥陀佛也是这样，这声阿弥陀佛。除了这声佛以外，其他的我都不住心，都不生心，要生心生无所住心。那么一开始就是把自己忘掉，你就念佛念呢，阿弥陀佛，就听自己的声音，念念念念念，念到最后了以后啊，只有自己的声音了，其他的都没有了，这个时候就入定了，就得定了。这个要靠我们自己啊，这个路啊。是佛说的怎么走，但是佛没办法带我们走，要我们自己走。这是啊，我这个讲这个有位师父啊，这个是在高僧传里看到的，另外一个我亲自看到的，我亲自的，我一个同事，他不是往生，他是我们在南部一个学校里头啊，大家同事40多年前呢。同事的时候啊，
那么我们两个人睡在一个房间。他有一天呢，得了急性的腹膜炎，肚子长大了，发高烧，马上就把他送到那个高雄的802总医院里头去了。去了以后啊，他这病情不好恶化，这肚子里呀、啊，整个都化脓了，插了好几个管子往这排脓啊。后来有一天呢，我们在办公室里接到医院通知，说是这某某人病危了，你们要看的赶快来看，不然看不见了。哎呀，我一听说病危了，尤其我们两个是一个住一个寝室的，那天晚上我就下了班，我赶快就去看他，到802总医院。到那儿一看呢，我吓一跳，瘦的不成个样子，肚子上好几个管子，还在那叫啊，哎呀哎呀这样叫。我看了以后就拉住他的手，他看见我他就讲啊，我实在是没办法了，能让我睡一个小时都很好，你有没有什么办法让我睡一个小时的觉？我一看呢，没有办法，有种不吉祥的感觉，我糟糕了。我想啊，只有让他念阿弥陀佛往生极乐世界吧。我就跟他讲，我说有，你要相信一定能够做到。他说那什么，我说你就念南无阿弥陀佛。他说能行吗？我说你问我完了，你现在就问能行吗？绝对能行。我就拉着他的手啊念，念了一段时间呢，我看他这个情绪稳定下来了。我说你这哎呀哎呀这样叫你不如念阿弥陀佛吗？你反正还是出生嘛。他就念念念，完了我就离开了。我说你好好念，没问题啊。因为我们过去我们两个那个时候我就信佛。他也知道这个阿弥陀佛的功德，他也知道，他就念佛了，我就回来了。回来以后啊，因为是病危啊，第二天我们打医院打电话，医院去问，说这个人怎么样啊？他说现在医生说这个情况稳定了，稳定下来了。哇，我一听着这个就很高兴了，稳定下来了。一个礼拜也过去了，两个礼拜过去了，过了好几个礼拜，有一天呢，因为我在教务处，他在总务处，突然间听着那个大家放鞭炮，我说放鞭炮干什么东西啊？原来他出院了，回来了。回来以后，他跑到我们办公室来看我，拉着我的手。他说呀，我一看他不像当初瘦的那个样子了，现在容光焕发。我说你现在终于出院了，很好。他说你晓得我出院第一件事你干什么？我说干什么？他说我去拜阿弥陀佛呀，真是好啊。他说你叫我念阿弥陀佛，完了我就开始睡着觉了。睡着觉以后啊，慢慢慢慢能睡觉，也能吃东西了，肚子管子也拔掉了，身体好了，医生都说是奇迹。这是我亲自看到的。后来他要升官了。这个阿弥陀佛呀，不仅仅说你一念就往生啊，不是这样子的呀，你这个生命没有尽啊，你这个念佛只是增长福德智慧呀、啊，所以我们知道这个道理。那林看智老居士他那里也是讲的，那么我们那个多念佛呀，对我们是有很大很大的好处。但是一般人呢，就是不相信，没有办法，不相信呢、啊，不相信没有办法，阿弥陀佛没办法把你抱到极乐世界去。抱去你也没有办法，因为你心不相信，跟他不相应，不行。所以一定要，你要相信，佛法大海，信为能入。在一般法门叫智为能度，我们这个不是愿为能度，你要愿往生，直接横超三界，啊，然后这一个横超三界，不要这样出去，九次地定不要，就这样出去了。另外呢，横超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，一直到灯觉，这样横超呢，不是照一般法门修十住修空观，十行修假观，十回向修中观，然后再破无明正法身，修那个十地，不是这样一下子直接到十地去了，这样横超一次。所以因此啊，我们想一想这个法门呢是很殊胜的，就是因此殊胜呢，就有人就怀疑打问号，不能怀疑啊，不要怀疑。那个世尊呢
他老人家讲《无量寿经》的时候啊，讲到最后啊，世尊就告诉阿难尊者：“阿难，你现在顶礼极乐世界阿弥陀佛。”阿难尊者马上整理衣服，那顶礼极乐世界阿弥陀佛。一顶礼拜下去，极乐世界显现，极乐世界看见阿弥陀佛，看见那些大菩萨，看见那个极乐世界那个庄严呢，大家都欢喜了。极乐世界里看到我们这也是这样的，那么世尊就问他们，就问弥勒菩萨：“你看到极乐世界阿弥陀佛说法了没有？”说：“看到了，听到了。看到极乐世界那些大菩萨了没有？”看到了。完了，世尊都问他们，他们都看到了。世尊就是问的，要你亲自答复，你看到了。最后啊，这弥勒菩萨他问了世尊呢：“这个极乐世界怎么还有胎生的呢？”通常我们是化生的，莲花化生，那个极乐世界有胎生的，胎生是怎么样子呢？弥勒菩萨不知道，就等觉菩萨犹有不知，还不知道为什么。世尊告诉他，那个极乐世界的胎生啊，就是对怀疑佛的智慧。阿弥陀佛有那么大的智慧，阿弥陀佛那个无量寿经，佛智不思议智，这个广大智，无等无伦最上士，有五种智。怀疑以后嘛，但是他也想去，也想到极乐世界去。因此呢，他在临终的时候啊，就升到那个极乐世界的边地那里边。那个边地的那里边呢，也是七宝庄严呐，比那个天上还享乐呀。他所以叫边地的遗城呢，就是他看不见阿弥陀佛，听不到佛说法，看不见那些个贤圣僧，看不到，因此就在那儿享乐500岁，不见佛，不闻法，不能共生。那么他这个时候，那么往生到那个边地遗城的人呢，那个边地的遗城啊，那他一生不是说像一个在我们娑婆世界，这个小孩子在妈妈肚子里那儿，不是那儿胎生啊，他是在一个城里边，那个城里边呢非常享乐，比天上还快乐，他就是看不见三宝，就是差在这里。那么这个时候他就会想啊，我到极乐世界呢，怎么看不见佛，看不见法，看不见僧呢？他就会怀疑，慢慢他就发现了自己有问题。这个时候一念忏悔，就看见阿弥陀佛了。这个时候他就离开了这个边地的遗城了。所以我们在念佛的时候啊，不能移，你要怎么样的呢？你要多看净土，净土五经，尤其无量寿经，你要反复的看。佛说无量寿经啊，那里面讲阿弥陀佛的因地，怎么出家的，怎么发48愿，然后怎么样的叫这个三辈往生，然后又说出了这个无恶无痛无烧，又怎么样能够断掉，是这样的。你讲的看着讲的非常详细，那不仅要读啊，纵然不能当日课读啊，你要多读几遍，要多读，最少要读100遍，读100遍。那个经啊，也不长也不短，假如你要是快一点读，大概1个小时多一点就读完了。它是分上卷下卷的。假如说你要是读慢一点的话呢，大概1点10分钟要读这部无量寿经。另外呢，就是观无量寿佛经也要读。观无量寿佛经啊，那就是世尊对韦提希夫人讲的。世尊当初那个时候啊，他修道的时候啊，这个经过了那个频婆萨罗王那个果，频婆萨罗王啊就感觉的世尊呢，很伟大。他那时候要出家，还没有修成啊，他就留下他了。你留在我的国里来，我的国里我分一半给你，你来治理。世尊说：“我不要，我要修道。”那么频婆萨罗王说：“那你修道，你将来成道以后，你要回到我国土来弘法。”世尊说：“那可以。”所以当初有这个，在因地当中有这个约，两个人。后来呀，这个世尊成道了，
那么频婆沙罗王就请世尊去弘法。弘法后来这个频婆沙罗王有个儿子叫阿舍世，阿舍世这个儿子啊，他生下来以后啊，要找一个那个算命的先生，那个算命的先生啊，没生就给他算呢，说你这个儿子不行，将来他要害死你。频婆沙罗王说要害死我，他说对呀、啊，他这个他要害死你，他就是来报怨的。那频婆沙罗王说那怎么办呢？那古来那个医术要不能堕胎，没有办法了，只有生下来再说吧。生下来的时候，他就跟他太太维提吉夫人讲，这样子你生的时候啊，生下来就把从楼上丢在地下，我们也没杀生，让他摔死算了。维提吉夫人呢，这个做母亲的总是比较爱这个子女啊，但是他这个老王啊，要他这样做，他也不能不这样做呀。生完了以后啊，就把那二十四就掉下就丢下去了。丢下去以后啊，没摔死，妈妈她就哭。结果这韦提吉夫人讲，赶快把他抱上来，抱上来，我来看一看。抱上来，把小手指头跌断了，那孩子还没有受伤。说这样子那是不该死啊，再继续养吧。就继续就把它养大了，养大了以后啊，后来就遇见这个提婆达多，他当太子了。提婆达多呀，就给他讲，现在呀，你的父亲也老了，我们王也老了，我们的佛也老了，你把你的父亲呢杀掉，你做新王，我把佛杀掉，我做新佛，我们两个来共同来弘扬佛法。那个阿舍世说怎么可以杀我父亲呢？那个提婆达多说你不要认为那是你父亲了，当初就想杀你呀，你要不信你看你那个小手指没有了，那就是当初你父亲把楼上从那摔下来把那摔断了那个指头。阿舍世弄得半信半疑的回去一问呢，真的，问那个宫女老宫女真是这样子的。他这个时候开始，原来我父亲是这样的，想杀我。好了，现在我是大命不死，我要开始要报仇了。他把他父亲就关起来了。关起来以后啊，规定任何人不可以见，他也不好意思杀他父亲呢，那就希望把他父亲饿死好了。但是这个，他规定任何人不能见，没有规定这个王妃不能见，就是那个韦提希夫人。他们的规定，韦提希夫人每天去，早上去了以后啊，那璎珞里边儿放了一些果汁，然后身上用那个草、那个面、那个草面呢，加上水，就放在这个身上，黏黏的，然后啊，穿上衣服，去看这个频婆萨罗王，然后把那个东西拿起来就给频婆萨罗王吃，吃完了以后把那个璎珞里那个。那个果汁倒出来要给他喝，这个频婆沙罗王还是有善根的，他每天呢向世尊顶礼，希望派木莲尊者去给他受八关斋戒。木莲尊者他们是亲戚，那木莲尊者每天就给他受八关斋戒，然后呢，他又吃的这个韦提夫人那个草面那个面粉末，就贴到身上那个饼子在吃，又吃了果汁。又受了八关斋戒呀，大概一个多礼拜了。那个阿舍世就问那个看门的，说是我的父王还在吧？那看门说现在还在，身体很好。他说怎么很好了？7天都没吃东西。他说呀，他说这个老妇人每天璎珞称浆，身上带着那个草面，完了拿去给他吃，而且木建连天天来给受八关斋戒。阿舍世一听啊，这个火来了，他要杀他妈妈。他说我妈妈是贼，他要杀他妈妈。他要杀他妈妈的时候啊，他有个同父异母的哥哥，提婆，还有一个大臣，他们两个不同意，说你要杀，我们就走了。哪有杀妈妈的呢？他们要走啊，要走。后来这个阿舍世刚刚把他父亲关起来，要当新王。现在一切还没有上轨道呢，
他正需要这两个大臣呢，说你们不要走，不走，不杀了，不杀了，就不杀了，不杀了以后啊，把他妈妈也关起来，就不要给他爸爸吃东西了。那个时候啊，他妈妈关在内宫嘛，伤心了嘛，就顶礼世尊。像世尊呢，他说你平时都派阿难尊者来安慰我，来给我说佛法，现在我呀，真是遭遇到最大的困难了。希望你老人家再派阿难尊者来呀，跟木莲尊者来。木莲尊者是他的亲戚，阿难尊者是常常去的，到宫里去给他说佛法的。他说我不敢希望见你，希望那这两个人来就好了。他一听你世尊在灵鹫山就知道了，世尊就告诉木莲阿难，你们两个从空中去，用神通去，然后世尊在灵鹫山末，在宫里出来。出来在空中啊，八部天龙融护啊，这个韦提希夫人拜完了一起来一看，佛在空中呢，哎呀欢喜呀、啊、马上就顶礼痛哭流涕的。他说世尊啊，我现在生了这么无你的儿子啊，我实在是对这个娑婆世界伤心透了，我希望我要到一个不闻阿声不见阿人这么一个国土里头去，希望世尊你能够慈悲教导我。世尊说这样好了，我把十方世界的佛国土给你看，你愿意到哪个国土里去，我都有办法让你去。世尊用神力显十方的国土佛国土给他看，看完了后韦提希夫人讲啊，十方佛国土都很庄严，但是我愿意到极乐世界的国土里去。世尊说好，说了这部十六观经，十六观以前呢，世尊讲你要想往生极乐世界，要修净业三福，这是三世诸佛净业正因。三世诸佛修佛的时候，修佛道的时候都从这里开始的。第一个就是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施善业，第一个世间的福。第二个受持三规，具足众戒，不犯唯一，要持戒，要受戒呀、受戒还要不犯唯一，那个小的地方都不能犯呐、所以持戒的及格分是100分，不是60分呐、你有一点福囊渡海呀、你那个气囊上有一个洞，那个就过不去了，气都漏掉了。最后一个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劝进行者，要发菩提心。最后这个是大乘不共法，发菩提心，要深信因果。一般人呢也相信因果不深，他只是看眼前的，因为他没得到宿命通，过去不知道，也没得到天眼通，未来也不知道，因此只看眼前的，看眼前的呀，在因果上说不通，他就不相信了，这就信得不深呢。我们信佛要深信因果，因果是通三世的，这个三世的因果只有 佛法中讲，一般世法不讲三世的，他根本不知道有过去未来，他只看到现在。世尊说你要想往生极乐世界，先修这个，然后再修下面那个修观，第一个就是落日观啊。那么这个十三观呢，完全是修观极乐世界一正庄严的，就是佛菩萨庄严，极乐世界的国土庄严。那么修这个观法要怎么样的观呢？先入定，入定了以后你再能观。现在我们一般人哪有能入定啊，我们现在在这五趣杂居地里面根本就没有定，要初禅才有定。初禅是离生喜乐定，第二禅是离喜妙乐定，第三定生喜乐定，第二禅，第三禅是离喜妙乐定，第四禅舍念清净定，然后空无边实无边无所有非非想，这个空中四天呢、是四定，合起来是八定，四禅八定，然后还在三界内。你要想出去啊，你要修那个第九次地定，先灭尽定，要把那个第七识
染污分也灭掉，然后才能出去。这个时候出三界了，了生死了，阿罗汉就是这样子的。这个我们修念佛法门就不是这样修的了，不是这样修。后边那个三观呢，十四观、十五观、十六观、十四观，讲上品的，上品、上三、上上、上中、上下。十五呢是中上、中中、中下。十六观，下上、下中、下下。上边这个三品呢，上三品呢，那全是有解有行的，那是啊，一往上极乐世界去。那么上品上升是金刚台往生，到极乐世界，然后诸佛就给他受记，现前受记第八地以上的了。那个上宗呢，到极乐世界去呀，要一个小戒证无生人，然后在上下呢，要两个小戒证无生人，中三品呢都证阿罗汉的，那是小乘的。下三品呢，下上造恶的众生，下中是破戒的众生，下下是十恶五逆的众生，都能往生。所以这个法门呢，我们你读一读这个经以后啊，你知道这哦，这个极乐世界是这么慈悲呀，阿弥陀佛这么慈悲呀，那么庄严呢，这个。光目那受经要读，另外呢就是阿弥陀经要列为日课，要背下来阿弥陀经，因为那个里面呢完全是佛的话，没有任何人，舍利弗尊者本来是当机者，没提出一个问题出来，没有，都是佛自己问自己答。所以这部经啊是最殊胜的，看着禅门日诵里头啊，他有阿弥陀经，他晚课就念阿弥陀经。那百丈禅师啊，他那个写有一个修行以念佛为稳当，你看禅宗的祖师呢，他写修行以念佛为稳当。我看到这时候我感觉合掌啊，这个祖师没有门户之见呢，他本来是禅宗的祖师呢，他不像赵州禅师，赵州禅师说你要念佛一生，我要罚你扫法堂，洗法堂洗三天。其实他那个呀 也不是错的，因为你他是禅禅不要相的，离相的，无念的，你突然间念个阿弥陀佛来，你不是仗了他那个修的方法吗？所以那个那声阿弥陀本来是无量功德，在他那个法门来修的时候啊，你突然间念一声变成打闲叉了，所以他要罚你，要洗这个法堂。这个没有错，这是门户的设施啊。这个中三品是持戒的往生证阿罗汉，中上一到了证阿罗汉，哎呀。然后啊，中中要经过半小劫证阿罗汉，到了中下呢是行世间仁慈的，孝养父母，行世仁慈往生极乐世界是中下呀，要孝养父母啊，孝养父母非常非常重要啊。那个中下上啊，下上十小劫要能够证到白法明门，那个下宗啊，在莲花里头待六劫，下下十恶五逆的待十二大劫。所以那个到最后啊，我们你看呢、啊，只有照阿弥陀经修是最比较保险的，你其他法门没有办法的。所以善导大师就告诉人呢、啊，你们就是要念阿弥陀佛，其他的法门呢、啊，我们时代不同了嘛？为什么时代不同了？你看现在这个时代呀，又是电脑啊，又是电视啊，又是这个那个，又是汽车，又是飞机，这个那个，使你呀、啊、太容易起心动念了。你看那个小孩子啊，在我们当小孩子的时候，那个生下来小孩子一个礼拜也睁不开眼睛，一个礼拜在那睡觉，睁不开眼睛。现在小孩生下来就睁眼睛了。
容易起心动念呢、啊。所以为什么就是散乱，这个世界就是染污了以后嘛，你所有的都是诱惑你的，让你起心动念的。所以只有是念阿弥陀佛靠得住。另外呀、啊，这个要那个《华严经》的普贤行愿品十大愿望，那个要念。那十大愿望，十大愿望啊，是四十华严最后一卷，最后一卷呢，最后来的，来的以后啊，就是说，那么就是，就善财童子啊，已经证得等觉菩萨了，证得等觉菩萨呀、啊，他要求回去向他老师报告。文殊菩萨摸他的顶，遥远的伸手摸他顶，你不要回来还不够，你去参普贤菩萨，到普贤菩萨那儿，普贤菩萨以十大愿望劝他往生极乐世界。那个时候善财童子的境界与弥勒等，跟弥勒菩萨一样等觉菩萨，还是要往生极乐世界。你看在无量寿经里头啊，这个世尊告诉弥勒菩萨说弥勒呀、啊，你无量劫来生死流转呢、啊，很辛苦，又度众生，自己又修行啊。你现在终于闻到阿弥陀佛了嘛？啊，我替你欢喜，无助而喜。你看，等觉菩萨闻到这个念佛法门，佛都替他欢喜。可见的娑婆世界是不容易闻到这个法门的呀。那我们闻到这个法门了嘛？我们自己应该欢喜呀、啊。另外那个大势至菩萨圆通章，这个要念。大势至菩萨圆通章那140几个字啊，这个要念，这个把它背下来，背下来以后啊，天天背一遍，就听大势至菩萨报告他的念佛三昧心得。那么其他的大乘经典呢，那个大势至菩萨圆通章啊，是楞严经里头，那看楞严经也好，那是25位大菩萨讲圆通啊，25位圆通啊，你看一看，那么大势至菩萨就是念佛圆通。回去以后啊，大家能够照着这样做呀，我们要有信心，要有愿力，一定能够得到一心不乱的，一定。佛说的呀。一定能得到啊！假如我们自己信心不够啊，那也没有办法了。这个路佛只能说出来，要你怎么走，路要自己走。所以世尊讲：“我入两岛，导人善道，行与不行，非导过也。”你走不走，那不是想导的过失了。你不走，那我也没有办法呀、啊。所以我们要走，而且要脚踏实地的走。脚踏实地呀、啊，不能够骗自己呀、啊。修行不能够骗自己，要脚踏实地的。念一声佛，就是清清楚楚的、了了分明的。啊，一生一句不乱，一句不乱，一句不乱下去。啊，另外呀、啊，就是利用那个三少：少睡、少玩、少休息，周休一日，拿出一日来念佛。这样子啊，假如你真正的做到的话呀。一年有52周，52天，7个佛期合起来等于7个佛期，还有一个佛三。你看你坐在家里没有动，你就打了7个佛期，还有一个佛三。嗯，这个事情要自己，你要算。另外，你每天早起来呀、啊，早起两个小时啊，那么你看这365天，你乘一下子，那就700多个小时了。700多个小时，你不能用24小时除啊，因为这里没有睡觉啊，你用8小时除，你看看是多少天呢、啊？还是很多天呢、啊？要算呐、啊，要算啊。这个我们呢，这个命浊，五浊恶世众生的命浊，寿命短处，什么短处没关系，我们可以把它拉长，就用这个办法。少睡少玩，啊，然后少休息，这样子，然后利用这时间每天早点起来，这样子我就把这个时间呢，你也起来以后把它安排好。我们大部分的时间呢，多半都是浪费掉了，真是浪费掉了。你要不信，你自己检讨一下子，大部分
都浪费掉了。早晨起来以后洗个脸呢，搞了半天，然后穿个衣服搞半天，都是那样耽搁掉了。其实你好好赶快的按照规矩赶快把它穿起来，洗个脸就好了，下面就赶快开始念佛了，就会节省出了很多时间。每天节省十分钟，这十分钟你要节省出来以后你要利用它。我就念一十分钟的佛，十分钟的佛四字就一千，一天一千，十天就一万，你看看这一年有这个多少吗？所以我们也要算呐，要算。我给各位大家那个九品连图，你要记。那个圈儿，每一个圈是一千声，一千声记，天天念，天天记。到最后了以后啊，到一半的时候你就感觉到哇，我自己不错了，现在有一种成就感，看着记的呀，自己到时候就想做，这样做了。这个路啊，菩提路是遥远的，要我们要有耐心，要有毅力，要有信心，要有愿力，啊，这个路是光明的，你走一步接近一步光明，这要靠我们，没有办法靠别人呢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说到这里，大家好好念佛啊，阿弥陀佛。